正缺下为下人，作者简起。二月风雷非常林，春行紫禁晓阴阴。重乐将声花月尽，良池柳色有众心。永和不散共多分，小汉中怀放日心。献赋10年犹未遇，手中笔法对华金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